了解第二次世界大战，到目前呢，世界大战有两个，一个是一次，一个是二次。当然，二次离我们比较近啊，规模更大。那讲这个东西干嘛？好像在讲历史，跟现在没什么关系，有关系啊。二次大战本身就很大，但是它的影响一直到今天啊，所以这个知识啊，知识量很大啊，讯息量很大啊。啊，在维基百科，维基百科里面写非常长啊，蛮长的，把摘录下来，但摘录下来还是很长啊，所以重点就是划线啊，这个划线是重中之重啊，我们这样做一个了解啊。第二次世界大战呢，是1939年到1945年爆发啊，6年啊。可是像我们那个中国人啊，台湾人啊，教科书啊，小学、国中教科书啊。说8年啊，就跟着8年抗战啊，对日抗战。欧洲是算6年，不算8年，也就是前面日本入侵中国的前面2年不算啊，是这样子啊，因为这是欧洲人比较大嘛，欧美人嘛啊，欧洲、美国他们有发言权啊，所以一般西方是算6年啊，跟中国算8年是不一样。全球啊，全球啊，就是几乎绝大部分的国家都参战了啊，这就是叫世界大战嘛。那一次大战不一样啊，一次大战讲是讲世界大战，可它比较偏欧洲、亚洲比较少一点，所以第二次真的是世界大战。然后世界大战一定谁跟谁打嘛？啊，这个不是乱打嘛，不是，譬如说全世界100多个国家参加，然后你打我打你，没那么乱嘛，就基本上分两个。集团两个派系叫同盟国啊，轴心国啊，同盟国就是英国啦、美国啦、法国啦啊这些啊，轴心国就是希特勒嘛、德国嘛、德国纳粹嘛啊，意大利是法西斯嘛、墨索里尼嘛，还有日本啊，天皇帝东条英机这些啊，关东军这些啊，分这两部分啊，它是人类上历史上规模最大的战争啊，目前为止最大。动员1亿多个军人，他看1亿多人呐、是一个排一个，完了说排队看电影，一人要排到猴年马月啊，高速公路啊，一个人排一个的话要排好远呐、这个战争啊，为什么战争就恐怖啊，死人呐、所以现在有些人就说好久没战争了、这是不惜一战呐、这不惜一战都是没见识的啦，你真的战争以后就不行了、所以很多新兵啊，新兵这是。好像打仗很高兴啊，上去要保家卫国啊，要消灭敌人呐、结果变成老兵啊，老兵就什么也不讲了，能够打就打吧，也认啊，死就死了吧，如果能不打最好，老兵就是心就凉了啊，因为他每天看那个，今天跟这个战友啊聊天打牌，这个很高兴，那明天他就不在了啊，或者我不在，或他不在啊，就是后天嘛，这个又不在，那个又不在啊，陆海空都一样啊，就心都凉了啊。你看这个，你说一般战争中死掉就认了嘛，战争就死亡，可是很多倒霉啊，犹太人大屠杀600万人。就是说把这杀600万人，你说不是战争杀的，还是600万人？当然不是一天两天了，陆陆续续杀掉啊，杀到最后啊，连子弹、连炸弹都省了，这个跟毒气啊，毒气啊。南京大屠杀，你说南京大屠杀，你说日本人那个这个入侵南京打下来了吗？打下来就算了吗？不是杀人了，屠杀啊，这男女老幼啊，不管了，看日本人都看老子高兴了，想杀就杀啊。大屠杀啊，这没办法统计啊，因为当时你们怎么办法一面杀一面统计？不可能嘛，就是从几万人到几十万人都有了啊。然后一个肃清大屠杀啊，整个肃清大屠杀啊，就卡廷大屠杀、马尼拉这个日月大屠杀，然后战争中啊，日本军人对中国居民啊，细精一算，你说战争就死很多人啊，军队就死掉，老百姓给你大屠杀啊，还不够。这个枪啊、炮啊，这个还不够，空袭啊不够，给你搞细菌战。你最后啊，美国没办法，对日本用原子弹，一次原子弹一次炸死都是8万、10万、十几万一颗啊，
然后这个没死的也有事啊，没死的他这个皮肤溃烂啊，这个各种状况啊，战后创伤啊，这不得了，这个太惨了。所以这个二次大战的时候，这个开始打了，一开始打说打吧就打吧，这一开始一定有人喜欢打嘛，不管怎么会打，就打一打，这边很多人就知道哇恐怖了，可是停不下来，然后再打，这心都凉了，死了就死了吧，那算了吧。早死早超生嘛，这是凉了嘛？你看到，你说人被打死就算了，打死就算了，一枪毙命，然后被炸弹炸死就算了，不是啊？要死不活了，你说第一个死掉可能是这个断手断脚嘛？你看那肠子都开肠破肚，你看那个尸体啊，脸啊，整个脸的嘛一半没了，你怎么办啊？啊，或者是没死，他们没死啊，我手脚没了，我眼睛没了，我嘴巴没了，鼻子没了。开肠破肚又没死，哇！你这所以老兵一看心都凉了，那、怎么办？可是战争继续打，要不要救？救啊！这怎么救又不好救？这每天看到这个东西啊，心都凉了，干脆死了算了啊！没死就认命啊！所以很多二十多代老兵啊，就是后来什么养家糊口、生儿育女，他已经不 care 了，他老是在想啊，想这个十年前、二十年、三十年、四十年前、五十年前啊，我那些同胞啊，都年轻人，18、19岁、20岁。哎呀，这昨天喝酒啊，昨天打扑克牌啊，昨天聊天，明天就死了，而且死状很凄惨，就是这样子啊，忘不掉。那走死亡人数啊，7000万人，多少人了？吓死人！台湾就2300-400万人，这怎么办呢？死亡人数啊，那这边当然不知道有没有包括重伤了 啊，这个你说死亡就7000万，那重伤还有啊？那重伤是好不了嘛，重伤断手断脚啊，眼睛瞎掉什么东西？哪有轻伤啊？轻伤治得好，可是也受过伤，那个就是死跟伤，那不得了，上亿啊！而是人类历史上啊，死伤人数最多战争啊。然后呢，那个时候他这个二次大战改变了世界局势啊，这个一些英国、法国啊、德国啊这些欧洲殖民帝国衰落啊，美国、苏联取代欧洲殖民帝国成了啊，就那个二次大战时候就是美苏两大强权啊，变成冷战啊。一直到苏联解体为止啊，因为太长了，就没办法一个一个念啊。像这些有些人就可以定格起来啊，这边讲说这个日本入侵啊，中国满洲等等啊，这个大家都知道。然后就是一开始啊，就是亚洲啊，东方日本入侵中国的满洲啊，建立傀儡国满洲帝国啊，帝国的老板啊，皇帝谁啊？溥仪啊。然后欧洲呢，就从1939年开始嘛，德国入侵波兰开始啊，就这样开始啊。就一开始啊，这个德国很会打，希特勒纳粹军队很会打啊，国防军几乎占领欧洲大陆，一下什么一下子他闪电战了、啊，这个没多久就把波兰打掉，把捷克啊，又什么东拿西亚很厉害。为什么？他机械化部队嘛，那时候二次大战一开始还有人骑马嘞，那这结果嘛，希特勒或者你骑马用步枪。希特勒军队什么坦克啊，还有飞机啊，机关枪啊，你用手，你用步枪，我用机关枪啊，你骑马，我用坦克啊，我还有上面还有飞机啊，我还有大炮，你怎么打？没办法打嘛，就很快的啊。而且德国除了武器厉害以外，另外他的将领元帅特别厉害，为什么？因为一般的军人啊，就是啊，后来去念军校啊，或怎么样上去啊。德国不是，他是家族，意思就是说，除了他念军校以外，他爸爸也是军人，他爷爷是军人，那就是军人世家啊。从小就像古代斯巴达一样啊，从小耳濡目染，就我生下来就生在军人家里，我从小到大我也不念文啊，不念哲学，不念文学啊什么的，我就是搞这个搞战争。啊，所以他是这个特别厉害啊，所以他们很多将领啊、元帅啊，血液里就流着这个军事的血液啊，所以这个德国跟意大利啊、日本这三国同盟啊，同盟，那就欧洲打一打就差不多打下来啊，因为这什么，然后大国呢，法国他也拿下来了。然后英国拿不下来，因为为什么？就是隔一个，所以隔一个英伦海峡嘛，英伦海峡，因为德军啊。纳粹是陆军厉害啊，空军也厉害，海军不行啊。
而且没有那么多的战舰啊，在运输舰啊，所以只能用潜艇啊封锁。但是英国一下拿不下来，然后碰到一个丘吉尔很厉害，丘吉尔是我打死不投降。然后呢，那我就打苏联吧。所以他后来就入侵苏联啊，就是巴巴罗萨行动，这是人类历史上规模最大的地面行动，这是上百万了。我这个德军上百万人过去啊，啊坦克啊，啊装甲运兵车啊，当然还有步兵啊，啊飞机啊，啊这个那苏联也是上百万，就是反正两边家都几百万了，那几百万两边家打啊，当然不是一个点啊，是很多点啊，地面上最人力上最大的地面战争啊。然后呢，这个东方来讲啊，啊，这个日本当时就拿下来啊，中国打到几乎快拿下来啊，因为日本是关东军很厉害啊，因为他们是明治维新之后船舰炮力很厉害啊，然后就是先啊，因为他的左边是东北嘛，东北拿下来，那时候东北不是张作霖啊、张学良很强悍吗？啊，当时那个时候张作霖先死了啦。那你说少帅嘛，张学良少帅还是控制东北军队啊，啊这至少打一打嘛，怎么那么快拿下来啊？所以东北人啊对张学良又爱又恨啊，恨的是说你害我们被拿下来，爱的话就说啊你还是我们的少帅，又爱又恨。那你说为什么恨他呢？那你说那因为他的军队不在啊，你说你的东北的军队不在，所以日本拿下来，那你是张学良问你军队为什么不在，跑到关内了啊，他主力部队跑到山海关，就长城跑到关内了，跑到中原了啊，所以日本就说哎呦我本来就想打东北了，你的主力刚好不在，刚好打啊，那为什么没事张学良的军队为什么跑到那，那贪心嘛，原来说中原在中原大战嘛，蒋介石跟那个西北的傅玉祥啊，阎锡山啊，还有这个东南啊，啊这个广西桂军啊，李宗仁、白崇禧啊，这些在打，一个打四个，两方面打的差不多啊。蒋介石稍微占上风点，可是也不敢避啊。那中国打的也是很多，也是两边加起来也是啊几十万、将近百万人在打，我打到两边啊，这个。打到两边就是伤亡惨重啊，也不敢说谁赢。所以蒋介石他不是真的很会打仗啊，蒋介石不是。可蒋介石厉害在哪里啊？他下面有一批会打啊，他蒋介石本身不是那么会打，但下面有一些这个将领很不错。然后他更厉害就是他会分化，会收买，他就收买。张学良就是花很多钱收买他啊，然后又用这个新战喊话，哎，结果张学良上当了啊，就是拿到钱了，好啊，拿到钱我可以去买发军饷啊啊，我这个买武器弹药啊，所以他就是军队过来了啊，军队过来日本就过来了啊，是这样的，大致上是这样的。然后接着就打北京啊，打北平啊，又打上海，打南京，又打武汉，最后再打长沙，被蒋介石没办法，就退到重庆去了。啊，所以日本是很贪心啊，中国已经拿了一半以上啊，不满足，然后又发动珍珠港事件啊，想要摧毁啊美国的航空母舰。啊，这珍珠港事变大家很清楚嘛，电影也拍了很多嘛，所以美国就不高兴了啊。美国那时候就根本不想打仗啊，美国我在美洲啊，我离欧洲很远，离亚洲很远啊，我自己的美洲啊，我也不想打仗啊，打仗会死人呐、啊。啊，结果珍珠港事变一开始啊，美国人就不高兴了，美国人就牛仔嘛，牛仔的个性嘛，你真的我不想理你啊，可是你惹我那不得了啊，美国就向轴心国宣战了，主要是对。日本啊，因为珍珠港被炸得乱七八糟啊。然后这个美国是一开始啊没有什么军队啊，武器也不多，美国这时候你也不会打我，我也不想打你，我弄那么军队干嘛？可是这样子珍珠港事变一爆发，美国生气了，就干什么，就很多年轻人啊不用了啊，我自己主动宣战啊，然后钱不够嘛，
赶快就卖这个公债啊，筹钱武器的赶快弄啊。本来一开始男的在工厂啊，后来男的上战场，女的啊，所以二次大战之前，美国女人啊，家庭主妇，就是二次大战里面没办法，老公啊，哥哥弟弟啊，上战场啊，女的就到工厂去了，所以开始女的就上班了啊。所以二次大战以后就上班上习惯啊，结果就厉害了啊，就是这个飞机啊、大炮啊、这个船舰做得很快，然后就开始啊，这个实质起来了，就日本开始在一系列的海战中战败啊。尤其在一个非常著名的中途岛海战里面啊，因为当初两边差不多啊，日本有这个蛮多艘，将近十艘了啊，但有大有小的航空母舰，航空母舰有分大小啊，然后美国也有一些啊，美国也拼命建造航空母舰，结果一个中途海战，日本损失四艘大型航空母舰，那美国损失一艘，哇，4-1，哇，所以整个战况啊改观了啊。然后呢，这边是导言呢 啊是简介啊，所以这边跳的比较快啊，详细待会讲的细一点啊，这边是先讲一个大概。然后这个日本就在太平洋就开始就开始不再那么占上风，因为美国介入了。然后呢，这个刚才在讲德国入侵苏联巴巴罗萨军事行动。可是呢，败在天气一方面斯大林很厉害，没关系，我用土地跟你换了，我用我的人上战场嘛给你打，没关系，我人多死给你看我就拖累你然后再加上打到冬天了冬天了就开始冷了然后冬天又下大雪下雨这德国人就是衣服不够这个物资的运补就不够。就开始耗在那边，就开始也不占上风了。然后到了1944年，情况逆转了这日本也没那么吃香喝辣德军也陷在这个败在天气这也没办法了盟军开始，美国嘛，这法国更没了，这英国也死一半了，这个苏联也不行了，美国厉害浙江、加拿大。就以美国为主美国没关系，我人多你们欧洲那边都已经死的差不多了，但是我美国人很多年轻人又很生气珍珠港被炸了，哇，这个年轻人伤了很多就开始在登陆法国诺曼底开辟第二战场。那苏联除了收复过去被占领以外也开始攻其他的轴心国，就开始反攻了。然后最后苏联部队攻入柏林本来是美军可以先攻入，可是美军就故意礼让，说你人死得太惨了我就让你先去报仇三天所以美军早就可以进柏林了，美军就是指挥官艾森豪就说站着不动不要进去等苏联军队等他进去以后就是他报仇嘛泄恨嘛然后爽一下进去三天我们再进去是这样。所以苏联一进去那个希特勒说那我没办法了，我要是被你俘虏被你羞辱半天，我自杀，在地下室跟他情妇马上宣布结婚爱娃，就是地下室自杀了。那后来到底是不是他本人呢？后来就是盟军就根据他自杀以后把他的部下把他烧掉毁尸灭迹，可是牙齿还在就是又找到德国的医生就他以前有这个什么镶牙补牙有牙齿就确定这牙齿比如说有几个蛀牙有几个怎么样就确定是他本人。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欧战欧洲战区最后在1945年5月8号德国就投降了就这样结束。可是西方欧战结束了，可是东方还没结束日本还没投降这个后来就是那时候富兰克林不是罗斯福死掉了，富兰克林罗斯福死掉了，然后是杜鲁门所以杜鲁门的时候就问他的参谋本部就说我现在已经日本不在占上风那我们要攻入攻入这个美军盟军要攻入日本大概我们会死多少人可以拿得下来就参谋本部说不多了报告总统不多了，也大概不过就是我们盟军以美军为主，他也不过就死个百万人，哇，杜鲁门就开玩笑，美国就怕死
啊，这什么死100万人，那没搞头啊，那不行啊，就用原子弹去炸吧。啊，那本来也不想用原子弹，因为原子弹一炸，这个威力太大，可是没办法，要死100万人啊，这就投了，在广岛、长崎投了原子弹啊，先后了，隔三天了，先广岛再长崎嘛。就日本人说那是什么什么弹啊？日本人当然有听说有原子弹，可是没炸过，不知道嘛。就一炸，哇，这他妈简直是他妈这个上帝啊，好像上帝降世啊，那不然怎么会有那么大的这个力量？吓死了啊，投降了。所以日本宣布接受波茨坦公告啊，这也代表这开罗宣言中无条件投，没办法。本来日本是希望有条件投降嘛，但杜鲁门不干。我就送你两个原子弹吃，这两个原子弹一下去后，那日本就说我无条件了啊，我也不谈条件了，那你要第三颗来，那我受不了，搞不好三颗、四颗、五颗，无条件投降了啊。所以第二次就是盟军啊，就是美、英、法、俄啊，中国赢了，那输了就德国、日本、意大利又输了啊，所以他这个影响很深远啊。所以他这个二次大战末期的时候就成立联合国了。联合国成立的目的就是说，哎呦，不要再战争吧。这个一次大战有个国际联盟，可国际联盟后来这个没搞头啊，就是大家这个不团结啊，没有什么作用，后来撤销。那就说，那我们再搞一个进阶版啊，进阶版的这个国际联盟联合国啊，就希望以后不要再战争了，然后阻止啊军事冲突。他的目的是这样的啊。那可是他有叫五个常任理事国啊，就是有一票否决权嘛、啊，就美国、苏联、中国、英国、法国五个国家啊，成为联合国叫安全理事会常任理事国啊。但是那完蛋了，以后这个这个什么东西对美国不利，美国我反对啊，美国赞成的苏联跟中国我反对啊，所以他联合国就做不了事情，就是起源在这里啊。然后那个二次大战也让亚洲、非洲。甚至中南美啊，这边没有写中南美啊，也出现了啊，这个非殖民化运动什么意思啊？以前我是你英国、法国、德国殖民地啊，现在英国、法国这些都不行了、啊，我就独立了，所以很多国家就独立了。这是前面是 introduction 啊，导言整体介绍啊，接下来就比较细了、啊，就时间啊，开始啊，时间1939年啊爆发啊，这欧洲专家学者的看法。就是以德国入侵波兰啊作为起点啊，就开始了啊。那在东方亚洲已经那个日本已经入侵2年了啊。当然有的专家说，从1931年开始啊，从9·18事变开始啊，所以这个每个专家这个意见不一样啊。但是一般来讲，1939到1945，但我们中国的教科说不是1937啊这样的。然后最后1945年啊结束啊。他基本上是这样子啊，那他为什么会有二次大战呢、啊？因为二次大战跟第一次大战有关系啊，啊，因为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啊，因为一次大战是1914到1918嘛，1918，然后到1939啊，在爆发这个20年时间呢、啊，就第一次大战的时候啊，这个战败国啊，就奥匈帝国，以前有的奥匈帝国解体了啊，德意志帝国。保加利亚、奥斯曼帝国也解体，奥斯曼帝国就是以奥地利为主啊，奥斯曼帝国就是以土耳其为主啊，就是他旁边夹杂着附庸啊，变成那个两个大国都解体了啊，到欧洲啊版图，所以你一次大战之前呢、啊，你去欧洲哦，这个这是不一样，跟现在国家不一样，还有奥斯曼帝国有这些东西啊，一次大战都没有了，二次大战之前你去也不一样啊，这个。因为很多国家都是殖民地啊，没有了啊，所以这对世界版图啊都产生啊重大影响啊，啊，所以它这个解体，那你说解体那跟二次大战啊有什么关系啊？因为很多新兴民主国家成立了啊，所以一次大战结束之后啊，很多帝国解体啊，许多欧洲国家充斥着啊民族统一主义啊复仇主义啊，因为这个输的人。不服气嘛，我输了，我跟你陪伴，我认了，我输了，可是我心里心生不爽，我想报仇啊，报仇啊，我又想统一啊，啊，就心里啊有这个报仇的心理的因素啊。然后那个尤其德国，因为希特勒嘛，就德国啊，因为他的意思凡尔赛条约啊，凡尔赛条约割地赔款啊，这德国人也是很骄傲的啊，就是我输了，我认了，可是我心里不舒服啊。啊，对于领土收复啊，以及复仇的啊思想，我想再搏一把啊。
想报仇的心理啊，所以这是有这样的一个因素啊。然后这边是讲那个，所以德国就爆发革命啊，就是后来就是希特勒就起来了啊，因为希特勒很会演讲，很会煽动啊，然后就是动不动说哦，我要恢复以前的这个德国的光荣的岁月啊，这个我要强军建国啊，老百姓的德国就好高兴啊，就拥护他啊。然后意大利啊，叫墨索里尼，个子很矮，希特勒也是矮个。因为希特勒身高嘛，而且他希特勒是讲那个雅利安人主义啊，就是啊这个高大金发啊，这个很帅、啊，可是希特勒自己完全不符合、啊，因为希特勒身高啊，不到175啊，就是低于德国男人啊成人男的平均高度啊，所以他算矮个啊，但也没那么矮啊，但是低于平均身高，因为黑头发。就是他是应该讲，你看金头发，个子都180以上了、啊，他自己就不符合，而且他有点娘娘腔啊，啊，当然他不是同性恋，可是娘娘腔啊，这个不是说他的动作啊，动作娘娘腔、啊，他不符合啊，可是他很会煽动，而且意志力非常坚强，所以这个大人物这意志力很坚强，所以你看中国。啊，什么袁世凯啊、毛泽东啊、蒋介石啊、孙中山，每一个都是啊，个性强的不得了啊。那你说斯大林啊，这些啊，这个墨索里尼啊，这个这个希特勒啊，都个性强的不得了。然后这个意大利啊，叫法西斯党啊，德国是纳粹嘛，意大利法西斯党啊，就独裁了，独裁的意思，也得到意大利人就说，他就我要恢复罗马帝国的光荣岁月啊，老百姓好高兴，所以老百姓最容易被骗嘛，啊，到今天为止，老百姓还是被骗嘛，老百姓就是笨啊，没办法。可是你说他笨才不高兴，不是，我就喜欢他笨怎么样？可是经过战争或经过怎么样，最后我搞错了，可是。前面说这是死不承认啊，这选错人了啊，不承认啊，结果后来证明错了，原来是这样啊，所以先知先觉啊，后知后觉啊，不知不觉啊，啊，所以他就是法西斯独裁嘛，就是以极权主义啊，废除了民主的、啊、这个制度啊，然后德国也是啊，你看嘛，而且意大利希望成为西罗马帝国啊。那德国呢？啊，就是希特勒啊为首纳粹党，他就成立纳粹党，开始尝试建德国建立一个法西斯政府啊。当然他叫纳粹啊，就法西斯就是专政啊，专制啊，所以这个专制没好吃，没好果子吃啊。啊，所以这个专制嘛，就是以前皇帝嘛，所以为什么要变民主？就是皇帝就是好皇帝啊，还算啊，没什么大问题。可是问题就是。那你要是皇帝是昏庸阿斗啊，或者残暴，那怎么办？啊，好皇帝大家好吗？万一变成坏皇帝，可是你不能罢免，因为没有民主，没有选票，不能罢免啊。那坏的皇帝，那如果说干个10年20年就认了，那如果他干个30年40年，那你就完蛋，换不掉啊。所以专制恐怖在这里啊。所以专制的领导人如果好的话，算大家运气；但是问题是不好的是你换不掉啊，终身制啊。换不掉啊，你抵抗他就杀掉你啊，关起来啊，整肃你啊，就这个专制恐怖在这里啊，不是说专制一定不好啊，专制就碰运气啊，专制者很英明神武，你就算赚到，问题是就不是啊，你运气不好碰到一个坏的皇帝啊，坏的专制者，你就没皮条，你换不掉他，你要不要抵抗他，你抵抗他是被抓起来被杀掉啊，所以德国社会开始支持啊，纳粹党执政。啊，这一段你可以自己看啊，就是为什么希特勒怎么崛起的呢？就很厉害啊！他就怕一个，就怕这个辛登堡，以前这个大总统就怕辛登堡压得住他，个子又大，标准的雅利安人。可是辛登堡后来老死掉嘛，所以辛登堡一死，希特勒说，我那个大山啊，我这个大石头去掉啊，真的怕辛登堡，有大胡子，非常威武的一个人啊，所以。啊，希特勒老了，一死掉啊，希特勒说：“好，媳妇熬成婆，换我上来了。”所以希特勒上来以后，就马上推翻第一次大战结束的时候签订的凡尔赛条约啊，然后开始重整军备。所以他这个希特勒就有点像诸葛亮啊，诸葛亮军事上也不错啊，可是诸葛亮最厉害的不是军事啊，啊，这军事那么厉害，那么北他这个北伐。
这个五次六次啊，那没搞头嘛啊。那如果真的局势那么厉害，早就北伐早就成功了，也不用五六次都没成功嘛啊，姜维啊接下去不行嘛。啊，所以诸葛亮最厉害是治国，那治国特别厉害。那这个希特勒也是一样，你看一次大战以后德国就不行了，然后希特勒一上来，我要，那你要钱嘛，就是德国就没钱嘛，他就有办法。啊，就有办法啊，就是赶快弄武器啊，他这做得到，所以他这很厉害，所以他跟曹操有点像啊，治乱是奸雄啊，这个如果盛世的话就是英雄啊，啊，所以他也是这样的人，就很厉害。他希特勒办事非常有效率的，很厉害，所以马上就让德国从弱变强，你看这不容易啊，他马上就弄起来了，然后甚至以大规模征兵的方式扩充兵力啊，所以他很会煽动啊。讲的都是高大上，所以有时候，像我们这个知识比较丰富啊，啊，听到人家讲的好听，我讲的义正词严、民族主义讲什么，我听了就很难过，因为什么？因为接着你要干嘛？讲来讲去就找专制嘛，啊，就是很怕那个啊，所以这个德国呢，这个挺嘛，所以希特勒他是后来是独裁者，可他是选出来的，他真的是选出来的，他本来是总理。所以也不要只怪希特勒一个，要怪德国人嘛，因为你是德国人选出来的嘛啊，所以德国人就是工业嘛，所以德国后来被空袭啊炸得要命，被这个俄罗斯报仇啊，也是天理循环啊，报应不爽啊。那这时候中国也发生西安事变啊，西安事变呢啊，就是中国共产党跟国民党本来是第一次内战啊，结果当第一次内战的时候是共产党被打到屁滚尿流啊，那当第二次内战二战的结束之后那就不一样了啊，所以第一次啊共产党就是啊快被灭掉，什么两万五千里长征不是长征嘛，两万五千里逃窜啊，他这就故意讲长征嘛，那征什么，他是被征啊，他不是征人家，他就像曾国藩是不要脸嘛，这是每次打败仗应该说屡战屡败，他不是要说我屡败屡战啊，就是玩文字游戏嘛呢，这一次国共两边就统一停火啊，统一战线啊，来对抗日本主义，但打不过了，日本太厉害了啊，所以二十大战一开始在亚洲的部分啊，就是1920年代啊中期，有蒋中正，我们一般叫蒋介石嘛，这叫蒋志清嘛，就反正其实说人都很多名字嘛，孙中山嘛，中山桥嘛，孙逸仙嘛，孙文嘛，孙中山一大堆名字，中山桥一大堆名字啊，然后领导国民革命军，他那时候刚开始宣布北伐啊，北伐，而北伐呢啊，国民党的一大堆反对啊，谁赞成北伐呢？不是蒋介石。蒋介石是北伐没错啊，可是不是他的意思，谁的意思？孙中山啊，所以孙中山那时候很多反对啊，就说，这个北洋军阀就让他做做看嘛，如果真的做不好，我们寻法律途径。那孙中山不行，就是打，就打一打啊，还没开始，所以说嗝屁了啊，翘辫子。那是蒋中正那时候在国民党里面那排不是小弟嘛，排不上嘛。啊，就像那个曹操嘛，挟天子以令诸侯，哦，我是总理孙中山的继承人啊，孙中山北伐，我叫北伐，是这样子啊。但是蒋介石对这些北洋军阀无冤无仇嘛，所以他北伐成功了。可是他对那个还没有死的北洋军阀领袖啊，是每一个都当老师啊。后来吴佩孚那些啊，战败了以后啊，还是老师啊啊。这第一代的北洋军阀都死掉了嘛，连第二代这个。啊，吴佩孚后来失势了，输了，蒋介石后来碰到他还给钱，他说啊，你是我老师啊，对你客气的不得了啊。他跟蒋介石跟北洋政府这个军阀无冤无仇嘛，就是顺着这个孙文的孙中山的意思啊。这最后在奉系的东北军啊领袖啊张学良宣布归顺，啊，所以张学良这个啊就是墙头草啊，所以当你说少帅是好听啊，可是那时候国民啊。国民政府啊，很多这个文人啊，很多将军啊，他说张学良这个不是个玩意嘛？为什么？不是说他张学良本身人不错啊，那为什么说不是个玩意？就是以军人来讲不是嘛？因为他是花花公子嘛，所以他爸爸在东北，他就跑到上海那边去玩了 跟交际花什么去玩了，然后爸爸那边说、你老大不想要回去了，后来爸爸死掉，张学良回去。那回去以后呢，又没有中心思想嘛，一下又这个又被收买，一下又干嘛？他是这样的人呢、他不是一个很强悍的人呢、
啊，名义上的统一中国啊，然后国民党跟这个本来是孙中山在世的时候是国共啊合作啊，因为讲孙中山一辈子他早期嘛，就是推翻满清，他最大一下就他没有枪杆子啊，所以他也没有能力建立黄埔军校，就是在俄罗斯啊苏联的帮助之下，就是但是苏俄就说哦可以啊，你要弄黄埔军校啊，我派这个我派教官去啊，我给你这个枪弹啊，啊钱多少给一点，那时候俄罗斯没什么钱，所以钱是靠这个宋美龄那边啊，就是江浙财阀银行团啊去搞钱啊，就搞起来了。可苏联就说条件就说你要接受我共产党的，因为那时候要扶持共产党啊，所以孙中山接受，当然后来蒋介石就清党啊。所以那时候第一次国共战争啊结束就开始啊，就刚好日本入侵中国，两边那就不打了吧，中国就不打中国了，所以中国不打中国人错了，中国人专门打中国人啊，所以中国爱好和平，中国一点不爱好和平啊，中国人从这个从皇帝开始就打了啊，这皇帝就打大哥嘛，打炎帝嘛啊，就开始打，一直打到把清朝打到民国，民国打得更凶啊啊，所以中国人这是好战民族啊，但是中国有个问题，就是我好战，哎，但是我不承认，我说我爱好和平啊，中国就是啊，这中国就是喜欢大内宣啊，高大上啊，啊，蒋介石那时候就先安内后攘外嘛啊，就说我先打共产党，共产党我收拾掉，我再来攘外啊，再来对抗日本，他是这个先把剿灭，都已经快剿灭了嘛。所以才会两万五千里长征嘛，两万五千里被征嘛，这个被打得屁滚尿流，哎，结果刚好就搞了一个西安事变，然后两边合作啊，对抗日本是这样的啊，所以然后那个时候蒋介石为什么不抵抗？第一个叫先安内后攘外嘛，啊，继续剿共，另外一方面想透过啊。一次大战之后，那国际联盟，国际联盟不管用嘛，日本也不听嘛，日本就不理嘛，是日本也退出嘛，我要继续打占领啊东北。然后西安事变之后呢，国民党共产党军队统一天国啊，统一民族战线啊，对抗日本。然后那个在二次大战啊，刚开始的时候，日本的全面起来就是1937年发动七七事变啊，最早了啊，在那几年前就有那个918事变啊。但真正开始的大规模就七七事变啊，这918事变、七七事变，中国人老一辈的大概知道，年轻人就说啊，我什么都不知道，我什么都我不晓得啊，结果日本先拿下东北以后呢，啊，东北这个因为刚才说过了嘛，啊，东北军已经入关嘛，就是参加这个中原大战，结果他一进来，那其他防御像啊，这阎锡山那个李宗就输掉了嘛，啊，就是我们两边，我跟蒋介石打个平手，那东北军啊，比如说20万下来，那我当然输掉了，啊，然后日本就你好，你去打中原战争，我日本就来了，不好意思啊，啊，你家里没大人，我就来了，来了以后呢，那我当然就是入关了大北平啊，就日本关东军很厉害嘛，啊，就打下北平啊，这一看中国没有屈服啊，我本来想，我希望你蒋介石投降嘛。我光想拿下东北，你不投降，我都北平我都拿下了，还是不投降，没关系，不得了，继续打上海，把上海保卫战杀的是血流成河。上海拿下来了以后，完是蒋介石派他这个精锐的部队啊，后来搞了三个月啊，打输了，打输了就继续打南京啊，南京打又失守了，继续打武汉打完是打长沙，啊，长沙就没打下来。啊，最后也打下来，就是也很累了，然后那最后要打重庆，打不下去了啊，因为中国幅员太辽阔，而且本来是打得赢，反正那你说幅员很广，可是他慢慢打还打得过来，这为什么长沙拿下来没办法了啊？这打不过去了，美国人帮忙啊，所以。八年抗战不是日本跟中国打，是日本跟美国还有中国打。美军虽然没有来，可是美国啊就说啊，我给你钱啊，我给你弹药啊，我给你飞机，陈纳德飞虎队不就来嘛？所以日本就很累啊。我跟你打这个蒋介石是没问题啊，你虽然这个中国地方很大，我这个鞭长莫及啊，可是我慢慢蚕食鲸吞还搞得定嘛？美国一来我就很累了，
就怎么一个飞机，怎么你的飞机那么亮？哦，是美国人开飞机。哎，怎么什么什么大炮也来了？是美国人嘛支援啊？是还有粮饷啊，给钱什么东西？美元啊啊，援助的援啊。日本啊，他成功占领首都南京啊，大量屠杀，在南京大屠杀，包括平民，还有剿奸嘛，所以战争就杀红了眼嘛。这个你就拿下南京就好，老百姓杀了干嘛杀红了眼？因为我攻南京啊，攻上海啊，我也死很多日本人呐 啊日本军人呐、啊，我既然报仇嘛啊，所以太平天国的时候，曾国藩啊，他当时要弟弟曾国荃啊，这个打下那时候叫天津的啊。北京南京京叫天津嘛，天，然后到后来是叫南京嘛，就杀嘛，意思就是说我的军队也攻城也死了不少人，我早给这个这些弟兄发泄嘛，啊碰到女的就强奸嘛，爽一下嘛，碰到男的嘛，死了多少人我就杀你嘛，就大屠杀啊，然后军人缴械照杀啊，所以那个后来有武汉保卫战，所以东北是拿的快啊，因为张学良军队主力。部队不在啊，当然还是有抵抗了、啊，马占山啊，他们那些的，但没办法啊。然后这个武汉也是武汉保卫战，那蒋介石把最后的压箱宝啊，就是在武汉就还是打不过啊，关东军啊的。当然了，有台儿庄大捷，有一些啊小规模的啊国军也打过几场胜仗，其实精确来讲没有打过胜仗啊，就是。什么台湾庄大捷是人家日本不打了撤退了，他没有被歼灭啊，那怎么叫大捷？而且他不是主力部队啊，但中国就，哎呀，反正你能退去已经不得了，就说大捷啊，台湾庄大捷没有大捷了，这日本人也不是主力部队，他只说打不下去，他不打了啊，你不打叫大捷，就打个平手嘛，那叫大捷啊。然后那个蒋介石的政府就迁到重庆啊叫陪都嘛啊。那欧洲方面呢啊，就是1939年啊，德国啊跟一些属国啊一起进攻波兰，这个很快就打下来了。那波兰的嘛，居然在骑马嘛，拿步枪嘛，那跟坦克怎么打？然后英国、法国就跟德国宣战啊，这边就自己去看啊。然后波兰领土就被纳粹德国跟苏联瓜分掉了，所以波兰很倒霉啊，历史上常常被人家瓜分呐 啊弱国就是这个悲哀。然后这个北欧的那个芬兰啊，也是反正在德国旁边很倒霉，也常常被瓜分啊。所以这个俄国人也是喜欢欺负人家啊。你看现在也是欺负这个乌克兰啊。但是很多网友啊，很多人很奇怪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啊，这很多网友呢不骂普丁，你侵略者嘛，不骂。骂他的总统啊，泽连斯基说你小丑演员，这很奇怪啊！这打人的人他不骂啊，被打的人说你是小丑啊，说你为什么不投降？那、啊、这很奇怪啊。然后日本呢啊，就是对场最后这个东北拿下来，北京拿下来，上海拿下来啊，这个也继续拿长沙长武汉那时候也打下来，就拿长沙啊，但被国军击退啊。原来说一方面美元呢、啊、过来了啊，一方面就是啊日本那个鞭长莫及，幅员太大啊。然后那个在欧洲的部分呢、啊，一开始啊就是虽英国啊是虽近啊，英国就也是不想惹麻烦，就是没有真正的啊，虽然宣战了，可是也不敢真的跟德国打，所以这段时间称为假战啊。然后那个德国除了这拿下大部分的欧洲大陆以外呢，啊又这个又打丹麦啊，因为那时候他的铁砂那个运过来啊，就是怕被封锁，所以他就是啊要求丹麦接受保护啊，丹麦啊就宣布啊就投降啊，成为保护国啊。后来挪威也拿下来了啊，就是几乎都拿下来，就只剩下、啊、英伦海峡西岸的英国，还有东北的德国啊，不是、啊、苏联没拿下来啊。所以那个那时候，希特勒啊，就是哇，几乎都拿下来了，
就英国也不爽了，说你原来的首相啊，张伯伦虽敬啊，处处忍让啊，忍无可忍之极，无需再忍。可是你这个张伯伦是忍无可忍之极，你还是继续忍，不行啊，绥靖主义啊，虽然不是投降主义，就是你说没作为，不敢跟他硬拼，就换了非常强悍，强悍的不得了。你看丘吉尔的那个好像那个照片像一个狮子狗斗狮一样，这个非常强悍的就换他上，他本来是海军部长，就换他上来啊。然后这个轴心国啊，就是德国啊、意大利啊，是吧？德国就开始啊，先是拿下波兰、捷克，入侵法国啊、卢森堡这些东西啊。那法国、马上就讲，这法国本来不容易打，但是很快就打下来。法国也不是不强，这边讲啊，所以本来是德国在法国的右边嘛。那本来这个法国那时候有一次大战的一个叫马奇诺防线啊，所以法国也不怕啊，就是说我也不怕德军，因为我一次大战就开始有马奇诺防线，非常长啊，就是德国跟法国边境，我重新整修一下，重军都在那边啊，马奇诺防线不怕嘛，你过来我跟你拼嘛，而且那防线我的防御工事做好，你来的话他妈你也很难打，也不怕。结果希特勒的那所以希特勒的将军太厉害了。所以希特就说要不要硬拼啊，他的部下的那个将领说，哦，这个硬拼的话，那马奇诺防线从第一次大战就开始有啊，防御工事很坚强啊，他没有重新修过啊，主力部队都在那边了，大炮啊、机关枪什么都准备好了，很难搞。而且坦克也过不去嘛，因为他有战壕嘛，那个坦克是平地很厉害嘛，那个战壕那你碰到战壕你也过不去嘛。所以那希特勒那怎么办啊？那不攻啊，不攻也不行啊，硬攻的话会杀敌一千，自伤800。所以他将军就很厉害，他有个元帅就说：“那我们就不要从马奇诺过去啊。”就其他将领说：“问这共享米小伟在讲什么话？”希特勒说：“哎，你们发疯了、啊，在讲什么？”所以他统帅就说：“我们从比利时啊，阿登森林在比利时，从比利时过去。”所以其他将领看。他这个希特勒说这那边森林啊，我们的防御工事啊，这个马奇诺防线，我们坦克过不去，那森林也过不去啊，都是树木啊，没关系，那个统帅就说没关系，因为他们啊，所以战争啊出其不意，他们根本法国没想到我从森林过去嘛，森林过来就是平原嘛，你就说过森林嘛，森林没关系嘛，逢山开路，遇水开桥嘛，最主要一个突袭，打一个突袭嘛。我们就是啊，想办法把那个树木啊，用工兵啊什么把它弄掉。最主要就是，当然要花点时间了、啊，但是最主要在出其不意，那边没有军队啊，所以希特说，哎，这也是有道理啊。后来就从阿登森林就把那个树啊砍掉什么，然后就弄为绝密啊、机密啊，不知道法国知道。结果啊，希特的坦克部队啊，从阿登穿越了阿登森林啊，然后到了大平原，哇，这个。法国人吓死了，从天而降啊！马奇诺那边没事啊，一个德国人都没有啊。从阿登森林这边，然后过来一个平原，哇，怎么坦克过来，受不了，输掉了啊！然后他一直到英吉利海峡啊，所以就把法国拿下来啊。然后那时候英国，那时候英国去帮法国啊，可是英国派很多军队到法国、啊，就没想到哎，马奇诺防线没人啊，结果从阿登森林啊，坦克部队啊。那英国从渡过英吉利海峡，他也没什么，他的飞机啊，这个坦克车也过不来嘛，也是以步兵为主嘛，这是打不过机械化的坦克部队嘛，打不过。然后就那希特就说，打不过回来吧，敦刻尔克在，敦刻尔克是法国啊，但是英军大撤退，可是照理说会被歼灭啊，所以这个。希特勒这么聪明啊，也是会犯错啊。本来他的有些将领说，我是赶快把他灭掉，就不要让他过海，不要让他回去啊。就希特勒那时候犯傻啊，傻了，就说不用了，我们整补啊，我看他能跑去哪里去，就耽误一段时间，就让他撤离。那本来因为希特也没错嘛，你这边比如说十几万大军啊，二十万大军啊，你怎么撤嘛？没船嘛？哇，这个丘吉尔厉害。没船就号召英国所有的什么商船游艇啊，反正除了军舰运补船以外，这个所有老百姓啊，只要有船的全部过去的，哇，所以这个德英国人说好什么渔船啊游艇啊货轮啊什么全部都过去，能载就载。
哇，因为英国人最同胞嘛，想救哇，就后来德国这样情报，怎么海上来那么多船了、啊，又不像军舰啊，就赶快撤，撤了38万人啊，这样子，然后接着就沦陷啊。然后英国也袭击了啊，法国的阿尔及利亚的法国舰队，为什么呢？因为法国的输了，投降了，我就把你炸掉，免得被德国利用啊，这法国也没皮条嘛啊。然后这个德国这个希特就疯了嘛，也想打苏联，苏联也知道啊，这该准备，可打不过啊。然后那个啊，这个啊，希特勒他就是疯了，全部都打啊，这个也想打英国啊，可是他的德国海军不行啊，运补舰不够，我就先用飞机先把你炸，就炸到你啊，你就投降啊，投降就最好。然后就是啊。要准备空降海上登陆，可是一下子做不到，就是准备先空战，就空战了，结果英国就厉害啊，所以英国那时候人这是已经没路走了嘛，所以英国的空军啊，就像我们什么笕桥啊，什么什么空战啊，也是高智航的很厉害，哎，就英国空军很会打，讲是这样讲嘛、啊，又是美国人，所以美国人一帮中国啊，帮蒋介石的话，日本就累了。结果一帮英国希特勒，美国那像珍珠港那个电影里面嘛，这美国的飞行员就过去了、啊，飞行员过去帮助啊，帮助英国啊，这个，所以他的空军司令格林啊说本来没问题啊，怎么打一打，怎么这飞机不是英国飞机吗？美国飞机也来，哇，这就很累啊，所以这个英国就拿不下来啊，飞机拿不下来。然后这边是大西洋啊，就是大西洋的时候，英国已经不行了嘛，被封锁了。啊，要吃的也不够，物资也不够啊！所以美国说，美国又帮助，你看美国又帮蒋介石，日本就很累，又帮英国空战啊，希特勒、格林的空军统帅也很累，然后还不行啊，我这个美国为主啊，又加拿大什么国家又派商船呐 啊，就运啊吃的、喝的啦、物资啊、建材什么、武器啊什么啊，商船啊运过去。从美国那边啊，因为美国在大西洋西岸嘛，运到大西洋东岸，运到英国去了。那希特一看，哦，你怎么派这个运补舰什么过来？那不是那个英国又火起来，就派 U 型潜艇啊去炸商船。所以那时候商船损失很多啊，因为少的话一颗这个鱼雷，一艘船舰就没了，或多的话两颗啊鱼雷啊就炸掉很多啊。然后那个，所以美国这幕后引武者啊，说这样还不够啊，又采取新法案，叫租借法案啊，又协助中华民国啊，又帮英国到处帮啊，啊，所以希特勒跟日本恨死美国了啊，这些东西啊，但是尽管如此啊，所以美国就只是用钱、用武器啊去帮。可是这个罗斯福想打，因为罗斯福政治人物，他高瞻远瞩，说我美国应该介入啊，不然的话，这个希特勒、这个日本啊，如果把那些欧亚都拿下，说最后一定对美国嘛。可是老百姓就比较无知，老百姓我就不想打啊，所以一般老百姓反对。可珍珠港事件一被炸以后，哦，老百姓哦不行了啊，冲啊，年轻人上战场啊。所以回到刚才讲的啊，德国发动啊，巴巴罗萨很厉害啊，他有三条路线过去啊，北中南三条啊，三个那个元帅都很会打的，又坦克部队什么东西，所以德国啊，这苏联被打得屁滚尿流啊，啊，所以这一开始非常顺利啊，所以这很多电影里面也讲，但是苏联没办法打嘛，武器差很多啊，然后这个苏联啊只能抵挡，而且也挡不住啊，因为德国太厉害了啊。但是斯大林厉害，斯大林就说没有关系，我打不过你，焦土政策啊，我一个地方撤退说，我把房子烧掉，我把吃的、啊、农田啊也烧掉啊，我焦土政策让你没办法整补啊，没办法是有这个物资啊。然后人没关系嘛，我输了人多嘛，上去给你打、啊。所以你看那个有些电影、啊，那这个苏联军队啊，这军人上去啊，他们两个人用一把枪，那枪都不够，啊，子弹也给个10发，给个几发，打完再说，啊，就这样，反正给你打嘛，打死为止嘛，反正我就是焦土政策嘛啊。所以那时候，但是德国很厉害，几乎打到莫斯科外围，简直要打下来了。
那打下来了啊，但是时间也差不多到了。那当然，这个斯大林派所有部队啊，就是以这个莫斯科一定要围住啊，但是还没有进去啊，直到外围的部分啊，叫老天帮忙了啊，就跟所以这个希特勒跟这个拿破仑啊，都打莫斯科，都快打下来，结果不是输给老天爷啊，就是这两次啊，都是啊天气特别冷。啊，所以那个德国士兵啊，啊，本来比如春天去攻啊，一想说春夏秋嘛，顶多打到初冬嘛，啊，就拿下来，结果打到冬天嘛，天气又特别冷啊，士兵啊，这个冬衣都没准备，然后后来派飞机去啊，空投也不够嘛，所以士兵很多败在天气啊，冻伤很严重啊，所以没办法打啊，所以巴巴罗萨后来啊打不下去啊，就天败给天气啊。啊，然后欧战就是这个德国向闪电啊作战，没办法。然后那个为什么太平洋的日本跟那个美国啊打仗啊？因为这日本为什么投以珍珠港？因为日本说是你美国人造成的，为什么？因为美国就说那日本打中国啊，打亚洲啊，这个无法无天了、啊，我就给你石油禁运。日本没有石油嘛。可是对日本来讲，石油禁运就是等于是潜在的宣战，所以我就先炸你，珍珠港啊，就偷袭珍珠港，然后日本就偷袭珍珠港，也占领泰国、马来西亚、包括香港或者新加坡等等啊，啊，所以这种情况就造成了英澳啊、中华民国其他就对日本宣战啊这些东西啊，然后再打一打呢啊。然后斯大林啊就要求丘吉尔啊，就说啊我这边已经被德国打得差不多了啊，还要老天帮忙，天气很冷啊，然后这个德军啊陷在那边也没办法，我也没能力反攻啊，但德军也攻不过来啊，这衣服都不够，冷得要命啊，僵在那边啊，就要求啊丘吉尔罗斯福，那你救我一下吧，你们攻入欧洲大陆啊啊，开辟第二战线啊，让这个德国抽调军队过去，让我休息一下啊，啊，那后来就所以后来有后来的诺曼底登陆啊，所以苏联在这次冲突当中数百万伤亡者啊，什么这个什么将近数百万就数百万嘛，这维基百科写的啊，那同盟国方面损失数十万人啊，然后这边是日本就打东南亚，就是日本很厉害嘛，这打中国还不够嘛，所以日本军很厉害。啊，这个很多关东军啊，打中国啊，又派很多军队啊，又打那个中南半岛啊，你这个啊，这个，这个，但是日本是跟泰国合作，所以没打泰国啊，就占缅甸啊，这个马来亚，就包括以马来西亚为主啊，印尼啊，新加坡啊，这些都打下来了。然后甚至啊，你看那个你说澳洲比较远嘛，没事，也有事啊。也被日本轰炸啊，甚至日本的舰队啊都已经靠近啊，靠近这个澳洲啊，就没有打进去啊。然后那个这边呢、啊，就是欧亚啊这两边的转捩点了、啊，就是说，希特勒攻俄罗斯苏联呐 啊，后来因为被天气关系啊，所以就开始攻势就停止了啊。那在亚洲部分就是中途岛战役啊，日本损失大航空母舰又开始啊，日本也不再占上风了啊，然后这个苏联红军就开始啊，因为他的很多部队啊，这个那时候诺曼底登陆啊要抽调到法国那边去啊，所以红军斯大林就说哦，那我就开始反击啊，那反击啊中间太残忍了，时间不够啊，本来想讲一些里面怎么残忍的东西啊，甚至割生殖器啊放到嘴巴里啊，这没时间讲了，不管了啊，所以德国陆军啊就是没办法维持啊，这个天气太冷了、啊、然后这个有些部队就投降啊，所以他部队投降中间有小梗还是讲一下，就说本来势如破竹啊，后来这个天气冷啊啊，然后这个浮烟很大，所以他的将领啊元帅就跟希特说，我们要撤军吧啊，至少可以保持战力吧，就希特就疯了，不行不准，后来那个元帅还被换掉啊，但是后来接的元帅还是没办法嘛啊，所以那部队也没办法，吃的也不够，衣服也不够啊，投降了啊，投降了，几十万人投降了，然后这个盟军就开始啊逆转反击啊，
然后就开始啊，就是那个发明了雷达啦、反潜设备啦，就阻止那个阻止了德国的游行潜艇啊，就开始啊，那个打掉了很多、德国的潜艇啊，然后德国 也没办法，就暂时停止了、在大西洋的海上攻击啊。啊，这时候这个美国总统罗斯福啊，英国的首相丘吉尔啊，跟中国蒋委员长开罗啊召开会议。啊，就说打完了以后啊，我们日本要领土怎么解决啊，等等等等啊，然后苏联啊，他就是在德希特投降啊战败之后三个月，他是宣布啊，要向日本宣战啊，所以日本也受不了啊，所以这边要跳到盟军啊，就是在苏联施压，苏联说你们去攻法国吧，让我喘一口气，所以联军统帅啊，欧洲统帅艾森豪就开始啊，在六月六号 D Day 啊。入侵法国北部，就是所谓的诺曼底登陆啊，结果成功了啊，然后就开始啊进攻啊法国啊，打法国的德国啊，就打一打啊，后来这个也死伤不少了，德国人太强悍，但是最后还是拿下，因为盟军人多嘛，然后那个苏联发起啊，就开始也反攻啊，所以就是意思就是说，战事逆转后，这个俄罗斯啊，从东往西攻啊，这个艾森豪的联军从西往东攻啊，所以这个希特说，哇，那不妙了啊，这个怎么东边也来苏联啊，西边也来盟军啊，尤其盟军更可怕啊，所以这个德国中央集团军啊就开始啊损失很多啊，然后那个美国也在太平洋啊，所以美国两面光啊，啊，所以美国那时候也是有这个命啊，这个帮谁谁就赢啊。啊，太平洋战争也击败日本啦、啊，欧洲也是啊，帮助盟军啦、啊，也压倒了这个希特勒，所以美国就是天之骄子啊。啊，尤其菲律宾海战啦、啊，美国又赢了啊，对日本海军获得决定性胜利啊，所以日本首相东条英机因为战争就要发动了、啊，没办法，受不了啦、啊，首相辞职啊。然后这时候美国这个飞机啊也开始啊对着日本本土啊轰炸啊轰炸。那轰炸这个像电影《珍珠岛》这些电影里面都有演嘛啊，它是结果炸什么东西呢？是所以这个美国也没办法啦，这是要取得最大化的效果啊，这不是一般的炸弹，用汽油弹，因为什么？像东京啊、日本一些城市啊，它的房子都是木头造的啊，有些连窗户玻璃都没有，用纸糊的，用汽油弹啊，汽油一下去啊，比炸弹更厉害，它会烧啊。哇，这他妈都是木造房子，一见火一起火就烧，本来这边烧一烧，又把隔壁也烧掉，哇！所以那个日本一看，哇，这个汽油弹厉害啊！然后那个啊，同盟国部队在易北河会师啊，然后就是让苏联，你让苏联，他先啊，这个先进攻柏林啊，进攻他国会大厦啊，然后那个纳粹这个希特勒自杀了啊，然后。日本也投降了，在密苏里战舰啊上面，麦克阿瑟他们就是接受投降啊。那墨索里尼啊也没好果子吃啊，他就被那个反对势力要抓起来啊，枪毙啊，然后枪毙就算了，还把他尸体吊起来啊，一个光头啊，个子矮个子啊，希特也受不了自杀啊。而他有这个邓里茨继任，邓里茨谁？就是 U 型啊潜艇的统帅啊，他是由希特勒指定啊，那邓里茨啊没办法嘛，这个你希特勒自杀就投降了啊，所以这个签署德国投降啊等等啊，然后这个日本那边啊，德国是投降了、啊，日本人虽然已经进入下风了 啊，但是日本还是很硬啊，就。不接受啊！本来波茨坦协定啊，就是同盟军啊，是希望他无条件投降，日本不干。因为日本那时候不知道原子弹这么厉害嘛，就说你有种啊，你要攻我啊，你可能要死一百万，来啊来啊啊！这日本就不肯接受无条件投降啊，所以迟迟没有回应啊，所以那个这美军啊就说好、啊，那没办法，那我也没办法损失一百万，那丢原子弹嘛，丢嘛。所以丢原子弹的时候，连那个轰炸机的飞行员都不知道啊，所以那个叫什么胖小男孩啊，就是故意降的原子弹，但是都不知道啊，他只接到命令说赶快丢啊，啊丢的那个飞行员那个投弹手说这是什么炸弹不认识啊，怎么这么大这么肥一颗啊，啊接到命令说丢了就赶快跑啊，不要跑不了，那搞不懂，丢了炸弹为什么要赶快跑，
结果一掉下去不得了啊，什么什么不是一般炸弹啦、啊，还有核子云啊，哎呦，真的还好，真的跑得快，不然就惨了。这是所以投弹药，后来也很后悔啊，但是不知道嘛，我说哇，这是什么东西啊？啊，因为要保密了啊，所以这个啊，那然后苏俄也进攻日本了、啊，所以也大败嘛，因为那个强日本强弩之末嘛，然后苏俄从那开始占领库页岛啊、青岛群岛、啊。等等，啊，日本被炸丢了两颗原子弹，准备丢第三个，也受不了就投降，在秘书一见投降了。所以那二次大战结束之后啊，就开始成立联合国嘛，希望以后不要再打仗啊。所以这个五国就美英法俄这些中国就变常任理事国嘛。啊，但是常任理事国啊，但是毛泽东又打败蒋介石啊，所以就是啊，中华人民国取代啊，这个蒋介石的中华民国。那苏联解体后呢，也由苏联啊继承原来的这个俄罗斯啊这些东西啊。然后这个啊，然后这个德国嘛就分成东德西德嘛，东德就是苏联拿走嘛，西德就是啊美英法这些啊。本来日本也是打算是由英国啊，甚至包括中国啊，美国、英国、中国、法国啊，比如各拿一部分啊。但是后来没有做啊，就由麦克阿瑟来接管啊。所以那时候二次大战之后，世界就变成啊，以美国为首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啊，跟苏联为首的华沙公约组织啊。但是一直到苏联解体啊为止，那时候就是几十年、四十年的冷战啊。然后战争以后呢，啊，就是说啊，由日本统治的朝鲜啊，啊，这是由盟军托管啊。然后这38度线，所以后来就发生了韩战啊。因为38度线以北由俄罗斯啊、苏联主导啊，38度南边以这个美国啊、英国的盟军啊主导。然后中国这时候啊，这个第二次啊内战又开始了啊，就蒋介石输掉了啊，建立中华人民共和国啊，蒋介石退守到台湾啊。然后中东那边，巴勒斯坦这边啊，那个土地建立了以色列啊，那以色列开始建立，那是在也是在西方列强的支持下啊，但是那边阿拉伯不高兴，就爆发中东战争啊，但是那个以色列打赢了，也不是以色列打赢，又是美国啊，所以美国这个很厉害，美国这个运啊，他帮谁谁就赢啊。然后这个大英帝国、普拉帝国，这个什么英国大英帝国这些法国啊、德国就殖民帝国都瓦解了，所以这个各国独立啊。然后二次大战以后，欧洲穷得一穷二白啊，然后美国又来帮忙了啊，所以全世界欠美国人情啊，弄个马歇尔计划就给钱了、让恢复，所以那个西德恢复的比较快，这被称为德国经济奇迹啊。意大利、法国也慢慢恢复，英国比较慢了啊。英国受伤很惨重，被炸到不行了啊！就十年经济衰退，当然后来也慢慢起来了。啊，日本经济，所以日本在那个麦克阿瑟掌管统治之下，而且日本人也是很自重的民族啊，也是很有效率民族。哎，奇怪，就经济很快就成长，然后到1980年代成为世界最强大的经济体之一啊。那影响呢啊，就是比如伤亡了，就大约6000万人啊，在战争中丧生。啊，其中包括2000万的士兵跟4000万的平民啊，其中许多平民分别死于传染病啊、饥饿、大屠杀、轰炸跟蓄意的种族灭绝政策啊，不少犹太人啊被灭绝掉5-600万人啊。然后损失最大的是苏联啊，你说中国损失很多没有，苏国人损失第一啊，中国第二。所以苏联呢，死伤大概2700万人，你看那么多。包括870万个军事人员，还有1900万的平民丧生，啊，所以以前那个1941年苏联人口统计是啊将近啊2000亿啊，不是啊1.9亿啊，不是两千，吓死人啊，将近2亿啊，后来1940年只剩下啊1.6亿，就是所以苏联实际死亡人数应该大于啊他的官方的公布数字啊。所以就是说啊，这个苏联啊，平均4个人，所以就1个人啊，在二次大战中丧生或受伤啊。但是你看德国最终损失啊，530万个军人啊，军事成员啊，大部分是在德苏战争中死掉啊。所以伤亡比来讲，轴心国啊，就是德国、日本啊、意大利啊，丧生人数大约
15%啊，但是剩下的85%是盟国。所以你看，所以这些日本那个德国很厉害，他死人就整个二次大战死掉的军人呢、啊，他只有15%，我觉得大部分还是同盟，所以他很厉害。只是他没办法，马上这个日本跟德国想打全世界嘛，全世界还人多嘛，啊、而且主要是苏联和中国人民啊，老百姓死的人多啊，就是战争罪行导致啊，所以估计啊，1100万到1700万平民啊，直接间接死于纳粹啊，纳粹当中啊，啊，你看这其中包括600名犹太人的倒霉嘛。然后遭遇系统性的种族灭绝大屠杀，还有包括500万罗姆人了、啊。罗姆人就是主要就是像那个什么吉普赛人啊，同性恋者啊，斯拉夫人啊，少数民族，还有反对分子啦、啊。然后呢，在中国方面，大概300万到1000万个中国平民啊，是在交战中啊死掉啊。最有名就是南京大屠杀嘛，其中有数十万的中国军民应该遭到杀害。啊，这个冈村宁次啊，这个冈村宁次打完以后，然后当谁的顾问呢？当蒋介石。所以蒋介石啊，他北伐他不恨北洋军阀，你说对日抗战他也不恨日本。你看这冈村宁次应该战犯嘛，他又不是。二次大战结束后，他又聘请冈村宁次当军事顾问啊。你看冈村宁次这个导致200万中国的群众非正常死亡嘛。然后二次大战也使用生物跟化学药剂啊。这些东西，然后也在战俘上进行试验，生物实验嘛。然后那时候盟军啊，就是建立国际法庭，这个审判他们啊。另外一统计啊，西方盟国至少造成160个城市啊，就是这边是说西方盟国，美国、英国啊这些去炸掉160个德国啊、日本城市，也导致超过60万个啊德国平民。没办法，你杀我，我也杀你，要报仇嘛。在纳粹大屠杀，主要有600万个啊，这个犹太人啊遭到杀害啊，又包括200万个波兰人民，400万身心障碍、精神病患，反正就是弱势团全杀，苏联战俘、同性恋、共济会成员啊，耶和华见证人、罗姆人，就是那个有这个吉普赛人啊，这些叫做不值得活，你根本不配活啊，杀你啊！然后东欧有1200万民众被迫成为劳工啊，做劳动啊。然后有60%的德国战俘，反正就是杀来杀去，你杀我，我杀你啊！德国战俘60%被杀掉啊，有的饿死啊，冻死，有被杀掉啊，然后有这个有一个专家统计，有570万个战俘丧生啊，等等等等啊。然后呢，中国也是不遑多让，有大概500个，至少有500个啊，中国北部在东北那边啊，老百姓啊被迫劳动啊，在矿山什么军工厂劳动啊。日军强迫中国老百姓啊，劳动人数到达1000万人啊，然后中南半岛那边也不行啊，爪哇岛将近400万到，这是1100啊，不管几百万人强制工作啊等等啊，日军在主要是中国东北啊，使用化学武器，它有一个很有名的叫731部队啊，就活人细菌战了、啊，然后日本也对中国城市狂轰滥炸，很多老百姓死在空气当中。女的跑不掉，当慰安妇嘛，军中奴隶嘛，性奴隶嘛，被虐待死了。然后那个二次大战中间啊，罗斯福因为怕这个在美国的日本人啊，他可能也入籍美国，可是怕你通风报信了，就强制几千个啊，在美国的日裔啊、裔裔、德裔啊，这个老百姓强制搬离到夏威夷地方，把你关起来啊，但是还是给他自由啊。去拘留了15万日裔美国人啊，14000个这些东西啊，那然后最后就是科技啊，因为打仗嘛，就是要发展科技嘛，所以二次大战让很多军事科技啊快速发展，包括航空母舰啦、战舰啦、陆地上各种武器啊等等，所以科技就发达啊，然后这个包括雷达啦、高射炮、空对飞弹，然后最后就是二次大战末期的时候，德国也发明了喷射机，可来不及了啊，而且是原型。但是后来啊，这个盟军就你喷射机太好啦，后来又超音速啊什么东西，后来就拿到了科技，后来就都是空军的战斗机啊，然后航空母舰、潜水艇啊等等等等啊，所以这个太长了，没办法，我只能蜻蜓点水这样讲啊，还是搞了一个钟头啊。那最后啊，就是说我这个频道请尽量订阅吧，如果你可以的话就抖内一下啊，这集讲这个。